兰可儿住的这家酒店。有些人呢评述描述这个酒店是臭名昭著的，因为从上个世纪40年代一直到现在呢，发生了很多说离奇的一个案。塞西尔酒店甚至被有些人称为鬼楼，那么鬼楼之名到底从何而来呢？1962年，一名妇女从塞西尔酒店的窗子跳下自杀，将一名路人压死。1964年，一名妇女在酒店的房间被害，案件至今没有被破获。除此之外，这家小小的酒店后来还出现过两个连环杀手。第一个就是连环杀手午夜跟踪者理查德·拉米雷斯，他曾在1985年在塞西尔酒店住了好几个月。有人爆料，兰可儿的死似乎与他有着惊人的巧合，因为兰可儿的诡异事情发生在14楼的电梯里，而连环杀手午夜跟踪者当年就住在14楼。那第二名连环杀手啊，是奥地利记者杰克·奥特维格，他曾在1991年把塞西尔酒店当作了大本营，杀害了至少3名女子。